是比瑞，谢谢妈妈买新的棉被给我盖，我觉得很温暖。谢谢妈妈煮饭早晚，中午谢谢你买早餐或中午的晚饭，还有谢谢你买棉被给我盖着，好舒服。谢谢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，我爱你。妈妈，我是志豪。每天妈妈都会买零食给我吃，有时候妈妈就会煮饭给全家人一起吃饭，又会买新的棉被还有床自己给我一个人睡觉。妈妈还帮我用了一个楼梯。妈妈在家里用了一个楼梯给爸爸用，然后爸爸给妈妈一个母亲节，妈妈母亲节快乐。爸好，我是陈君念，谢谢妈妈帮我折衣服，还帮我煮饭，还有帮我买早餐。谢谢，祝妈妈母亲节快乐。我是阿用啊，谢谢妈妈每天这么辛苦买饭和煮饭给我吃，给我和爸爸吃。妈妈，我爱你，谢谢你煮饭跟买饭给我吃。哇！我是吴二弟。谢谢妈妈帮我买早餐，祝妈妈母亲节快乐，我爱你。谢谢妈妈帮我们买早餐，还要帮我们绑头发。妈妈祝你母亲节快乐。妈妈是伟东，谢谢你那么多年来照顾我，还帮我煮饭、洗衣服，还有照顾我和哥哥，每天都会带我们去上学。妈妈，我爱你，母亲节快乐。每天帮我折衣服，帮我洗澡，谢谢妈妈帮我们买早餐，还有帮我们折衣服。妈妈，我爱你。谢谢妈妈帮我煮饭、洗衣服，还有洗棉被，还有帮我煮饭，还有帮我洗衣服、帮我煮饭，还有洗碗。还有扫地，祝妈妈母亲节快乐，妈妈我爱你，嗯啊。